可否搭个座？子建因为挽留他的历代主人，温柔温女侠为谁第一次拔剑，哥就要和这个人纠缠一生。从今往后，白愁飞就是有朋友的人了。希望有一天，你和我的名字也会出现在这英雄榜上。那当然了。你若是在找红袖刀的主人，那你已经见到了，我就是苏梦辰。他日若你上京，可以跟别人说，你是我苏梦辰的朋友。那从今往后，你们也是我王小石的朋友了。一路呢，以苏公子之名供人进京，必然会引起所有人的注意。那个时候，假的苏公子身边必定重兵围堵。另一路，则是真的你，我们就可以硬闯金风奇遇了。没机会。这京城江湖，除了六分半堂和金风细雨楼，难道就没有别的立足地了吗？有，不多，左右不过三寸地，倒是比我想的还宽敞些。在我看来，只要有片遮头网，就足够我们兄弟二人生活了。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无人不识之。原来是这个意思啊。你说这京城就像一堵墙，我也觉得是。如今这堵墙挡在我面前，挡住了我的自由，那我反而不想走，我想留在这里，亲手把这堵墙打破。这就是你说的办法？你不是说谁欺负我们，我们就打回去吗？那些人只要拿着钱，就可以随便欺负你、羞辱你。我这是卖艺讨生活。你不是卖艺，你是卖尊严。如果想留在京城，我们就得……如果留在京城需要你这样，那我宁愿走。这第三拳，我就是想打。我，苏梦辰，白愁飞，王小石。结为异姓兄弟，性相携，退相守，性命不托，生死不负，如为死盟，天地不容。终极宇宙是江湖，风平浪静也是江湖，两个人相守也是江湖。走了一天一夜了，你去哪儿了呀？对不起，连你看了我这么丢人。你故意为难温柔，这笔账我一定会讨回来的。人要活得洒脱，就该重相聚轻离。我总有种奇怪的感觉，有一天会只剩我们两个人，被困在一个铁笼子，还是在一条狭道上。不知是要拼个你死我活，还是必须相依。希望只是个感觉。这当然是个错误的感觉，有的擦肩而过就是一生不见，有的再见就是再也不会相逢。无法轻别离，更要重相聚。偷偷摸摸杀我大哥，这事儿干得不光彩。雷总堂如今没有胜算，就此退去离开京城吧。你的个性独善其身没问题，但要照顾身边人，在江湖上可有苦头吃了。能看透这世间的是智者，能看清自己的是哲人。
你很了不起，你更很可怕。你们都想当英雄，那我就当那个披荆斩棘的。最后一条伤心坑，滚远一点！不管你在算计什么，别再找我身边的人。很早之前我就说过，有些事总要有人来做。这江湖一直在变，为什么我不能变？杀死人能平定整个江湖，但此去无回，不敢和温柔道别，怕他流泪，更怕我一见他就舍不得离开。我从来没过过什么苦日子，但是真心细活还是难得出手，累活干不了，但捡柴搭帐篷我都可以慢慢学。我们是一起来京城的，你去哪我们都要一起。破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。我知道，我也爱你。我从来没有感受过如此的慌张无措，所以我来向神灵祈求你的平安。如果你能够活下来，我愿意用我的手、脚、心，甚至整个生命来做交换。你阿爹去世很久了吗？20年了吧。如今你真的活下来，我整个人都是你的。只要和你在一起，神仙眷侣的日子可以过，刀光剑影的日子也可以过。你在哪儿，我就在哪儿。我们一定会找到那么一个地方，天亮的时候能看到黛丝的远山，黄昏的时候能看到天边还有晚霞，到了夜晚，荒野里全是满天的星星。我相信我们一定会找到那么一个地方，过一辈子。很久以前我就一直在想，什么样的江湖才是最好的。从细柳来京城，经历北方逃亡，最后才回到这里。我知道你不会因为师父的死而责怪我，可是我没有办法不责怪自己。虽然我已经做了决定，但离开你真的需要很大的勇气。该去的地方我去过了，该见的世间百态我也见过了。现在我的心中终于有了一个江湖的愿景。大哥，我很想知道你所想象的江湖和我心中的江湖是不是一样，只是可惜再也没有机会知道答案。那就叫象鼻塔吧，只有金风细雨楼才是老。大白，你说担心我们有一天会锁在个铁笼里，或在一条窄道上，不知是要分个你死我活，还是艰难的相濡以沫。可我不要你的乱世霸业，我只希望我没有来过京城。太晚了，这一切都回不去了。你为什么不杀我？你是我想挽留的人。挽留天涯，挽留人，挽留岁月，挽留你。江湖路走到了最后，还真是什么都挽留不住。你那匣子里装的是故人，
还是敌人呢？是我这辈子最重要的。十年前在戏里，我就听过先生方才的曲子，不知这曲子叫什么名字？说英雄。